晚上好。谢谢，感受到大家特别热情，一直觉得就是我跟湖南有一种特殊的缘。长沙是我一个长沙，我不能用说长沙我来了，而是要说长沙我又回来了。拍出一部电影，这次也非常高兴，这部电影会让大家非常的满意。好的，谢谢陈导。我还挺自豪的能够有这样的一个欢迎。我说这次作品虽然这都是牺牲了，但是我相信，就算是我献给建国60周年我们中国母亲的一份礼物，我觉得牺牲很值得。我很喜欢这一期，非常。好的演员的演出让您觉得最意外，为什么呢？我觉得你这个问题问的好像已经知道我要怎么回答。好的。如果就是黄晓明，我相信他待会儿在荧幕上的表演会让各位非常的意外，不管是他的本质或者不是他的本质。看他饰演这样一个这种叛逆阴险的角色，我想知道他演完之后怎么很快从别的东西跳脱开的，恢复他自己本身的性格。其实我在戏里面是真的是很不忍心去下手，我很不忍心去脱离如冰的衣服，我也很不忍心就去咬我的耳朵，我也很不忍心，所以我让这些罪都让马天香去做，我其实没做什么在戏里。然后当然不开玩笑，可是越是这样子，我觉得越证明了我演这个日本人还挺突破的。因为大家都知道，其实我不是这样的人，所以从那样的方面也是谢谢大家对我的肯定。谢谢。好的，谢谢我们的演员们，谢谢你们。好的，谢谢你们。我们记者朋友们。上面什么？我看不清楚。是有印子吗？啊，是有照片的。对，那个所有的里面全部都是有一套被子，全部都有。谢谢大家的热情。那么刚才的都让小林唱歌，小林做你现在的选择。而且你们所有人安静一下，认真的听。出我心的伤痕，我该不会是好事。我心中会是时的一生，正在做时间单纯。小林不仅歌声好，演技好，长得也帅。也谢谢我们的红网精彩一点。